兵权是个好东西，但是运用不当，有时候倒容易要了自己的命。殿下请放心，我宇文一家对殿下忠心不二，苍天可鉴呐。这做什么？起来。我知道你知道，起来吧。谢殿下，谢殿下。杨勇还在督造万年宫？听说快要建成了，太子正要拿这件事来邀功呢。邀功？院子，我会不知道。我是问你，当初说好是简单的修一下，可是怎么修得这么豪奢啊？殿下，小的觉得这个园子太过粗陋，与殿下的身份不符啊，所以我就斗胆。斗胆什么呀？花了多少银子？也没花什么银子。没花银子啊？都修成这样了，还说没花银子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回殿下，是这样的，工部尚书陈大人在建万年宫之时，感念您的举荐之恩，所以就顺便把园子给修了，没动府里一文银子。没，不是，这费了多少银子啊？小队也不知道。哦，还有一件事，说，陈大人。还在临潼为殿下建了一所别院。你个混账东西啊，为什么不早告诉我呢？陈大人不让啊，说要当面向殿下禀报。我你个混账东西，你不想害死我呀？想杀了我？太子殿下，不好了，出大事了。开会，帮我一下，快点，那边还有两个，快点，快快快，快点，把抬出来，快点。进封顶收工之时突然崩塌，压死数百楼。你看，完了，太子殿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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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1000多万两银子竟然给朕建出来一堆瓦砾，花枝还行，红砖一捏就碎，还给朕建万年宫。你问问寻常百姓，盖个鸡舍敢不敢用这样的东西？陈长玉，你到底贪了多少银子？说。回皇上，臣一两银子也没贪呀。一派胡言，1000多万两银子就办了一堆烂东西。回皇上，臣确实一两银子也没贪，臣所建账目一清二楚，陛下可以清查呀。那你把买这些烂木头和砖头省下的银子都用到哪儿去了？说。不讲，好，来啊，走，拖下去，凌迟处死。皇上，皇上，陛下饶命，陛下饶命，臣不敢讲啊，臣。说。
殿下，太子殿下救命！殿下救命啊！殿下救命！去，父皇，父皇，住口！陈长玉，继续说。是，罪臣全说。罪臣奉旨敕建一统江山万年宫之后，一直尽职尽责，未敢有丝毫懈怠。后来太子府的管家杨金对微臣说，想借修万年宫之机把太子府的后花园也修了呀。父皇，儿臣真不知此事，儿臣从未指使过。住口，继续说。过了一段日子，杨管家又要在临潼修一别院，还是说太子殿下吩咐的呀？你撒谎，你撒谎！父皇，儿臣也是今日才得知此事，儿臣从未指使过杨锦做不堪之事啊！你，父皇，请父皇明断。皇上，太子是未来之君，罪臣是臣，臣子岂敢违逆？陛下，臣欲居舒适，不敢有分毫隐瞒啊！父皇，切勿听此佞臣之言。太子殿下乃一国之储君，贵用天下，别说一个别月，就是十个、八个，何足挂齿，怎能做出如此荒唐之事？想来是这个小人知道范桥偷听大祸，必死无疑，便推罪于太子，自知的乱臣贼子绝不可恕。陛下明鉴。殿下，晋王言之有理，一定要查明真相，清洗太子殿下之冤屈。都别说了，上梁不正下梁歪，若无太子授意，杨吉又岂敢胡作非为？陈长玉虽为中饱私囊，却以次充耳，北极万年宫毁于一旦，力斩无赦。皇上饶命，饶命啊！皇上，皇上饶命啊！皇上，饶命啊！太子督谏无力，官怒进怨。父皇，儿臣冤枉，儿臣真的冤枉啊！陛下不可，万万不可！哼！退朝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滚开！好。皇兄，臣等这就去找父皇母后，定要还你个清白。放心。就向父皇求求情，皇兄他不会做这种糊涂事的。这般大事，陈长玉又言之凿凿，你让母后怎么说呢？再说杨吉也置身其中，怎么能证明勇儿是清白无辜的？那也不能让皇兄受禁怨之苦啊。这样也好，让他吃点苦，长长记性，以后好知道怎么教导下人。父皇，朕都听到了，起来吧。父皇，皇兄的事还要明察。父皇，儿臣愿代皇兄受过。要是他像你这般懂事的话，也不会做出这样的丑事了。
父皇，保重龙体。陈长玉，今日你做得好，很好。谢殿下褒奖。本王已安排好人带你出战。自今日起，陈长玉死了，明白吗？明白。本王把去处也给你安排好。臣的家人都会在那里等你，本王说话算数。谢殿下。殿下，殿下，果真让他走吗？你说呢？本王最讨厌污秽，一点灰尘都不能有。殿下，扬州之行收入颇丰啊！哈哈，回到长安，我哥哥宇文化及再也不会小看我了。哈哈哈哈，这些地方官员胆子也真够大，竟然将皇上下拨的赈灾款都孝敬完了。他们也不怕灾民闹事，即便不孝敬相国府，也是揣进他们自己的荷包，反正到不了灾民手里，操那么多心干什么？挺辛苦的，要不进去喝口茶。对呀、啊、俊爷、啊、您看这前不着村后不着店了，再想找个歇脚的地儿可就难了。哎，相国府的路你们也敢拦，活腻歪了。哎呦，不是，你哪敢啊。哎，官爷，好漂亮的妮儿啊。官爷，您看您都赶了一天的路了，肯定又累又饿，不如到小明的茶铺坐坐，喝喝茶解解乏，如何呀、啊、官爷？好好好好，长得这么俊，泡的茶肯定也好喝。我们现在随身携带的可是扬州刺史私下进献给相国的重金，万不可有闪失。我看我们还是速速赶路为妙。这个，哎呀，喝口茶耽搁不了多少时辰嘛，对不对呀、啊、官爷？对对对对对，大人大人，别辜负了人家姑娘的一片心意，快扶爷下。对嘛对嘛，来来来来来来，我扶你。慢点啊，走。你们几个保护大人，其余的人看好东西，原地待命。是是。哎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军爷慢点啊。哎，慢点慢点。哎，来军爷喝碗茶，喝碗茶。哎，慢点慢点啊。来来，军爷趁热赶紧喝，哎，解解渴解解渴啊，大热天的啊。走走走，那边。来来，军爷，哎，正好我也口渴，赶紧喝茶。官爷累了吧？来来来，快坐下，快坐下啊！好，那您请。来，官爷，上好的清茶，你喝一碗啊。好喝吧？好极了。哎呀，真没想到啊！
在这穷乡僻壤，还能见到姑娘这样，花容月貌的女子真不容易呀、啊！不如这样，跟我回相国府吧，保证有享不尽的荣华富贵。官爷，官爷，您说笑了。小女子出身贫贱，哪儿受得起那种福分呢？您若是怜惜小女子，就多喝一碗茶，多给一文茶钱，我呀就感激不尽了。好喝吧？好喝。多给一碗茶钱，那你怎么报的？金四爷，张州把捡来的贡银绕后山运回二仙庄。好。哥，今天多亏了王大哥，王大哥不愧文武状元，神剑果然名不虚传。莹莹，你也是女中豪杰啊。哎，大哥，当今朝廷荒淫无道，民不聊生，我正是因为看穿了他们，才决定上山替天行道。大哥，你给个说法。当务之急，把宇文会稽押送的贡银还给扬州的灾民。山民山长，在，马上把人都处理好，再把现场的痕迹都掩藏好。是。你们把那个人带走。大小姐，这是从那侧尾身上搜出的金子。被响马劫走了，你绝脱不了干系。限你三日之内把贡品给我找回来。大人息怒，可潞州地面广，山林多，响马重，三日之内绝难找出啊。放屁！你敢违逆本大人，我摘了你的乌纱。不敢，大人，小的说的是实话呀。一个月，一个月之内保证抓住响马，找出贡品。一个月。我就给你一个月时间，找到东西直接送回相国府，我可等不了那么长时间。是是是，走。大人，怎么办呢？什么怎么办？来人呐！大人，一个月的时间，你们不把贡品一件一件摆在本老爷面前，剃头来见。是。是
贤弟，别送了，就到此地吧。哥哥上马吧。九月初九，老娘六十大贺之日，想必一定登门拜贺。好，兄弟们，到时候我们再聚。我在山东，等着诸位。好，无量天尊，金兄，路上千万小心，切记不可与人发生争执，否则将有牢狱之灾呀。哎，徐道士，怎么说话呢？叔宝，趁着寒暄，我把今天的银子给秦大哥偷偷的放好了。秦大哥，此去千里迢迢，一定要多保重啊。好，告辞。来，我扶秦爷上马，马不停蹄。我扶秦爷上马，马到成功。保重。叫怎么了？官差了不起啊？说查就查，说我家里有祥吗？不带你们诬陷人的啊！就你来这么一闹，以后谁还敢在我的店里住啊？我们也没有办法，上面下了死命令，拿不住祥马，找不到贡品，我们都得完蛋。谁像就赶快闪开，我们上去查个房。这位客官，里面请，里面请，快快快快，里面请。来，您这边，客官，快请坐啊。好，客官，谢。我们这有上好的房间，又干净又宽敞，包您住的舒适。但不知道客官想吃点什么东西啊？好，一壶酒，两个菜。好嘞，您稍等。来了，客官，这可是上好的稻花香酒，包您好喝。不过我们这有个规矩，凡是到这儿的客人都要先付银子再喝酒。好，稍等。谢谢客官，我给您烧菜去啊。您的酒。这事漏了，把东西拿出来吧。啊，兄弟一定是误会了，我是山东济南历城县的马快班头。有何凭证？啊，稍等。过目。哼，知法犯法，罪加一等，家贼难防。给我拿下！是秦琼，回大人，正是。现今人赃俱获，你还有何话说？难道是二贤庄中单贤弟为我备的？秦琼，你还有何话说？秦琼无话可说。好，那其他赃物现在何处？你的同伙又在什么地方？快快从实招来，免受皮肉之苦。回大人，
没有同伙。巧舌如簧，胡说八道，不给你点颜色看看，你是不会招的。来人，慢来，大刑伺候，上加官。秦琼，本官再问你一遍，赃物在哪里？你的同伙在哪里？大人，没有同伙。人赃俱获，还敢不招？上水火大刑，我看你招是不招。这秦琼是何许人也呀？二贤庄单雄信单二爷全力保他，我看这案子不好审呐。就是那个多次救济灾民叫单通的单雄信。嗯，正是。这单雄信可是有来历的，据说他是绿林的首领，而且还是十三省总瓢把子。响马头子能把我潞州刺史怎么样？哎，大人，您要是想坐稳升官，我看暂时不要与他为敌呀。大人，您看，大人，这事儿，我看您就送他个顺水人情。怎么送？啊，大人，你看，起来。上哪儿去啊？这是你能问的吗？起来。犯人秦琼，济南府历城县人士，身为公差，却误交匪人，收受赃物，大节有亏。然事发后幡然悔悟，戴罪立功，配合官府捉拿匪人，追回赃物，应予宽大，从轻发落，发配北平府充军，即日启程，不得有误。有事。快点。小的金甲，小的铜环，拜见秦爷。哎，两位兄弟，这是为何？秦爷，我们奉单二爷之命，特意护送您前往北平府。二哥，单贤弟，二哥，我等在此多
单贤弟，这天堂县人多眼杂，多有不便，所以我们特意等在小树林里给儿哥践行。多谢贤弟为我奔波破费，秦琼感激涕零。二哥千万别这么说，二哥此番蒙难皆因小弟而起，小弟实在是羞愧难当。哎，别这么说，玲玲此番闯下大祸，单二哥已令他闭门思过，今日他本想前来相送，但单二哥怕他再惹事端，所以没让他前来。两位兄弟，二哥这一路上就交给你们了，一定要好好照顾。二爷请放心，我们兄弟保证一定把秦爷安全送到北平府。哎，是啊。齐排长、张公瑾是我的好兄弟，你俩到了北平王府，一定要先找到他，让他上下打点我二哥的官司。千万记住，不能让我哥哥多吃牢狱之灾。二爷放心，我们兄弟知道怎么做。先穿好了，山童，先谢过二位。哎，对了，贤弟，公文上说，我戴罪立功，帮官府捉拿匪人，追回赃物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二哥，单二哥已经买通了两个死囚，让他们承认打劫贡品一事，而二哥身上的银锭乃他们所为，所以二哥的罪名是误交匪人，收受赃物。哎呀，多谢诸位兄弟了，多谢诸位兄弟啊！贤弟，此次去往北平府路途遥远，还望贤弟替我给家母修封家书，就说秦琼公务在身，暂时回不了家，没法在身边伺候。哎，贤弟，万不能将实情告知啊！啊，二哥，这个你就放心，你娘就是我娘。好，贤二哥，天色不早，赶路吧。送君千里，终须一别，二哥保重。保重，保重，二哥保重，保重。保重。兄弟啊，我这斧子练了好几个月了。是吧？可以说是天下无敌啊！来来来，坐下，坐下。来来来，英雄无用武之地啊，兄弟。啊，哎，兄弟啊，有话就直说。那成，哥哥，哎，我就先问问你，你对当今的这个世道如何看待？当今这个世道，就是他妈的狗屁世道。兄弟，哥哥告诉你。要是哥哥当了当今的皇帝，哥哥，人人有勇，人人有勇，啊，这话可不能乱讲。坐，啊，能奈我何呀？坐。啊，哥哥，啊，我看中的就是你身上这份天不怕地不怕的豪气。哎呀，哥跟你说，像咱这样的大丈夫，生在天地之间，遇此乱世。不做一番轰轰烈烈的大事业，更待何时？兄弟啊，你这话算是兄弟说在哥哥的心坎上了。哥哥，哎，话说到这儿了，我也就不瞒你了。嗯，其实我请哥哥来，是为了结一笔黄杠。嗯，那个老贼杨明，搜刮民脂民膏，筹措了48万两国币糖银。哦，要跑去长安给那个臭皇帝建宫殿。兄弟，我打算给他截下来，给大隋朝当头一记棒喝，之后再把这个银两还给灾民，救他们于水火之中。兄弟，截，马上把人截！哎，报上！哎，哥哥，哎，不，就是现在，坐好。嗯，哥哥，哎，还有一事。兄弟，我在这儿居住多年，嗯，如果由我带头去劫的话，这个官府容易察觉。哥哥英雄无比，胆略过人，
如果哥哥去劫的话，这个，啊，兄弟是，你的意思是说你在后边指使，哥哥我在前面劫，是这意思吧？哥哥聪明，行，劫走，马上劫，不是，哎，哥哥，哎，不是，不是现在，走走走，走走走，日子呀，还没定下来。啊！不过我已经派人到登州去打探，随时就有消息。你让他们早点出来，可别让哥哥等得太久。哎，那是那是。不过哥哥，哎，这一劫的话，你可就成了响马了。哎，兄弟，响马就响马吧，你呀不要劫他们，他们就会劫咱们，兄弟。英雄所见略同，说的太对了。这现在的朝廷连响马都不如。兄弟啊，这响马是当然了，可是哥哥我，不知道这个响马应该怎么当。哎，响马很简单，哥哥就记住一点。记住不怕死，别人就不怕你。兄弟，哥哥我就是不怕死。那是啊。对，这个当响马啊，还是有一些行规和行话。不着急，等着我。来，多谢。没事啊，姐，你趁热吃啊，去。我饱了，我也饱了。两位兄弟，我们马上就要进北平府了，我还是把那刑具给带上吧。一会儿遇到盘查的，怕被发现了，啊，连累两位兄弟那都不好。嗨，再说这一路上你们这么照顾我，秦爷，你跟我们兄弟说这个就见外了。就是，我们照顾你那是理所应当的。再说我们出来之前，我们单爷也交代过，一路上要好好照顾你。至于这刑具嘛，哎，反正我不说，您不说，他不说，没人会知道。哎，没准人家也把秦爷当成一劫差呢。就是就是。哎，站住！跟大伙说说，为什么让你接石头啊？我叫欢，会几招功夫，在城西打擂，被守擂擂官打倒了。按照比武的规矩。坏了，游击示众，乡亲们可别学我啊，不能站猪头，这个滋味不好受。哎，姐，你看，看那头插得跟花盆似的，真够逗的。我要是犯了法，我三拳两脚就把雷光给打下来。呦，你又在吹牛，又在吹牛。哎，你不信啊？怎么的？不信等着，我去。你别站住。干什么？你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你怎么回事？你逞能啊你！我揍你了，秦爷！就出来就贪玩，咱们先把秦爷安顿好，再去找张公瑾办正事儿，再看也不迟啊。行，听你的。走走走，对不住啊，秦爷，对不住啊。北平的擂官，我姓史，叫史大奈。去年啊，这人还青椒换马，跟人发生口角，一不小心闹出人命来了，杀人得偿命啊！按照王法，一命得抵一命。承蒙北平王、燕山公王驾千岁开恩，让我设下这白人擂台赎罪。哈哈，没上来，有人上来吗？在白人之内，有点意思。所有人都将他战败。各位父老乡亲。今天是第99天了，承蒙各位父老乡亲、江湖豪杰的爱顾，我史大奈还没有败过阵。今天是最后一天了，还有谁要打擂？还有谁啊？来来来，来呀、啊，来！哎，我再跟你们说啊，你们打赢了不是白赢，你们要官有官当，要银子有银子花。如果被打败，也不能白败啊！要果粉带花，有心施粥，哈哈。还有没有啊？还有没有啊？
兄弟，你听见没有？这个姓史的也太猖狂了，那怎么也跟嫖似的？这种人要不好好的教训教训他，他就不知道马王爷有几只眼。对，大哥，你上不上？你不上我上，我今儿就好好收拾收拾他，让他知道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。姓史的，打擂的来了。大爷，我今天就好好陪你玩玩。哎呦，兄弟，下手轻点。放心吧。嘿嘿，兄弟，报上名来！少说废话，等你躺下，我再告诉你。啊！